来讲，台湾是亚洲转无人机的重区，所以台湾的航空公司华航、中营甲星宇最近这几档来是正积极咧抢北美洲的航线。为格瑞菲斯天文台看洛杉矶的美景，或者是来到星光大道见证五六历史。洛杉矶是美国第二大城，那观光业事件，在咧保佑和交通运输的方面，嘛有关键地位，是各大航空小镇飞机所在。后来进前3间国际航空，逐礼拜飞美国就要142班，比中国侪42班。有航空界人士讲，因为在咧香港转机的乘客变少，加上台湾和美国达成一站式保安协议，为美国来台湾的班机，旅客转飞龙机到其他所在，会当免安全检查，省1点钟安检等等的时间。2023年9月7日正式推出，相真侪旅客来台湾转机。东南亚、东北亚的这个优势，以台湾为亚洲的转运中心，那希望能够做这样子接转的生意，带旅客经过台湾来到这个美国，我们既有目前的这个6个航点这样子的一个市场。锁定高科技产业主流，国际航空开始伫北美设成航点。来看华航，目前北美拢总6飞直飞航点。去年订飞软体大本营西雅图，12月初3嘛对着台积电搁大到美国投资卡波，拍开红红城航线。政府明年1月赶快马上村红红城，那中营会伫咧10月布局。商务客大机最怕失联，无法掌握最新资讯，也在特地机型提供全舱的免费 WiFi， 让你在机上可以和顾客保持密切联系。那呢，华航佮推出全新联名飞龙机餐点，什么鸡汤面用吊澎湃旁20足，为洛杉矶安大陆等来台湾的商务舱拢食会到，包括华航、中营、星宇，伫咧飞美国商务舱的餐点，拢有和米其林或者是真有名的餐厅合作，甲服务品质做好，希望生意抢滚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